夜间一块饼，还得趁热品，半天没人影儿。哎，哎呦，你怎么走路连个声都没有啊？先生啊，我听道友说，过去之前最好让您给补一补。看您这酒儿，您都这条件了，还来凑这热闹干嘛呀？哎呀，这谁会嫌俏媳妇儿带凤冠好上加好吗？您这一世啊，都富甲一方，功成名就，人呐，别太贪了。话不能这么说啊，先生。这俗话说，您吃萝卜我吃菜，有来有往的好买卖嘛。啊？烦请先生啊，还是给算算吧。哎呀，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我有缘。哎，且慢，这个啊，还得我先过个眼。这，哎，身后事，生前定。你这过去啊，想做人都难喽。这怎么说？人前多施恩，人后好还乡。看来也没什么人能记得。这不可能！你知不知道啊？每天敬我酒的人有多少？啊，你又知不知道每天的 schedule 上约我约饭局的人，都能排到法国去了？怎么能没人记得我呢？拿来拿来。啊，我看你呀，就是个骗子。行，过去啊，只是过去吧，还没到那关，人家散了。过去可回绕头啊！人生走一走，我一世功成名就，没想到是这样的结局。唉，觥筹交错时，推杯换盏中，大梦已逝去，一酒人独奏。罢了，既然如此啊，过去就听天由命吧。且慢，还有转机。照亮冬夜，旁人却直接汗颜。是故事也珍藏着故事。竟然还是那个时候的事儿。